新市区农会甲毛豆甲国产猪肉做结合，推出10道的料理。到时阵以日本祭典为主题的毛豆节，会当食到毛豆的新滋味。新市区农会为了要将在地毛豆做多元的推广，今年毛豆节除了有推出蒜味毛豆烟前的新产品以外，佮农委会合作，邀请总部师利用国产的猪肉甲鸡肉，完成10出的料理。看得到各式各样的猪肉跟毛豆，还有猪肉跟鸡肉的一个新火花、新菜色。像这用毛豆蒜味烟前落来火龙果、芳果等5种食材做出来点心，看起来敢火同款，伊的滋味真清爽。5样东西呢，用我们的春卷皮，加上花生粉跟一点美乃滋，把它卷起来，其实很方便操作，也很好吃。农会表示讲，今年毛豆节以日本祭典为主题，10月7日暗时邀请所有乡亲来体验日本式的产业文化祭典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乃瑜，要教给大家2个任务。第一个，华视新闻的脸书专页，你按赞了吗？还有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，赶紧订阅起来，还要记得按赞，开启小铃铛哦。